欢迎收看周日新视角，带您用全新视角看台湾。我是主播徐敏华。暑假来临，我们这礼拜的专题跳岛车游趣，就要带大家一起搭船跳岛旅游。一开始要介绍的就是马祖了，因为很多的车友会选择骑车游马祖，主要是因为马祖呢有4乡5岛，南竿很热闹，北竿可以体验老酒文化，行程相当的丰富。只要搭乘台马之星，把爱车运上船，睡一晚就可以抵达马祖了。所以呢，最近相当的热门。马祖有4乡5岛，每个岛屿风格完全不同。来到北竿，虽然没有南竿热闹，也少不了美景和美食。跟上低碳环保趋势，换电动机车，在地势陡峭的北竿兜风也更适合。而说到这里，最引人入胜的景点，就是有马祖地中海之称的芹壁村，建筑构造依山而建，美不胜收。发扬马祖精神，对，我们来这边就是要找马祖的精神，现在就要去挖掘它。马祖什么精神？你不知道马祖的精神？什么？当然就是老酒啦，对不对？在马祖啊，如果没有老酒，就不能称为马祖。马祖纬度较高，在冬天比起其他地区更加寒冷，这时老酒就是最好的暖包，所以家家户户都会酿酒，可以直接喝，也能入菜，可以说是和马祖文化紧密结合。哎，来嘞！来5号5碗面线好了，5号5碗。来，谢谢。你们5个人哦。对。老酒面线可说是马祖国民美食之一，早期渔民捕鱼回来一定吃上1碗驱寒，同时也是女性坐月子调理身体的必备料理。老板先把红烧肉、木耳、红萝卜等配料拌炒后备妥，再把蛋煎至焦黄后加入老酒煨煮，接下来把所有食材组合，再淋上老酒就大功告成。它的加酒都满出来的那种加法，有没有？你看，它那个汤匙只是个形式而已，它就是露出来，有没有？你加了2种酒进去，对不对？对，那2种的差异在哪里？一种是我们公卖局的，一种我们自己的，我们自己老酒啊。你自己做的吗？你不是买现成的？去哪里？我做了那边，我1年都做蛮多的，做大概1000多斤多。你自己有在酿酒？有，我们在这个里面。眼见为凭，老板亲自带路，打开充满历史感的神秘仓库，里头果真全是酿好的老酒。这个里面就是老酒，是咖啡色的啊，你不觉得很像吗？药酒吗？来，哦，这很补呢哈。对，糯米做的。糯米做的嘛，这酒精浓度很高吗？不高，大概14、15。对啊，14、15跟很少，跟红酒一样啊。酒味算重。面线跟想象中，它稍微偏软一点，但它就是很顺口的那个。你说吃面线，它倒是像是在喝老酒汤。特地在酒蛋里加入姜母一起煨煮，搭着面线吃起来更能提出香气，难怪受欢迎程度一天能卖200多碗，搭配无敌海景，真的是超级享受。而既然来到马祖玩跳岛，还能由达人领路，来一个大海深度体验。你一回来就开始养淡菜吗？没有，我是养这第5年，我是前几年都是在公家机关上班。马祖是台湾仅有的淡菜生产地，7年级生陈家瑜向老一辈学技术，养出心得。至于马祖淡菜为什么特别优质？为什么马祖的淡菜特别好？因为马祖的海域很好，它是刚好在介于闽江口交界处，所以浮游生物会居多。你看，我们都是一个凹槽湾口有没有？淡菜替马祖带来不少经济价值，而这个时节除了淡菜，也是牡蛎产季，随便一捞，颗颗饱满又鲜美，还不错哎，很肥。Very good。
很好啊，很肥，你看，给大家看一下。不要，very good。大海的鲜甜，除了生吃，捞上岸处理干净之后，也能煮成美味料理。就是皮蛋苍蝇头，但是跟生蚝嗯，我还没有办法想象那个味道。有点类似冷盘，皮蛋切丁配上洋葱、辣椒拌炒后当成佐料，搭配上清蒸蛋菜，另外还能够料理成南洋风味，将洋葱、蒜头、辣椒所有食材下锅爆炒，再淋上椰浆炖煮，衬托海味鲜甜，最后加入柠檬，让人口水直流。对啊，你们有吃过像这样子就是加了味道的蛋菜吗？没有，太好了，马祖人没有这样吃。要把它爬进去哦，你刚好我们正好随时，大家刚好都有汤匙。鲜，可以吗？啊，辣，你不能吃辣对不对？我可以吃辣，太辣，因为我自己做这个，我现在很少吃这个，但是这个我觉得超好吃。好吃哦，好不好吃？简直是一口接一口，停不下来。跳岛马祖，惊喜不断，不仅能欣赏明媚岛屿风光，吸收文化知识，肚子也能获得大大满足。最重要的是交通方便，在后疫情时代，成为国人出游的热门选择。巴拉新闻综合报道。台湾四面环海，岛屿很多，跳岛旅游一直很夯。不过其实呢，有一条跳岛的航线，连在地的台南人都不知道，那就是从台南的将军渔港搭船到澎湖的东极岛，航程只要1个小时。在一日游的行程当中呢，可以安排潜水、欣赏美丽的珊瑚礁，还可以到灯塔草原去打卡拍美照。另外，也能品尝美味的新鲜海产。蓝天碧海，晴朗无云。说到从台南跳岛，你想到什么岛呢？当然不会是渔光岛，而是澎湖的东极岛。从将军渔港出发，坐船只要1个小时。这个路线可是连不少道地台南人都不知道。哇塞！我自己是台南人，我从来不知道原来台南有这条航线，非常的新鲜哎。你这条航线多久了？6年了。冬天也会有吗？有，冬天天气好的话天气好都开，都开。其实东极我们从台南过来，比从澎湖本岛过来还要快很多。对不对？对。如果是东极岛那个西极，哦，那是西极啊。西极的旁边有2个小川，那个东屿坪跟西屿坪。哦，这个视角超美。还有那个看那个小川，那个是七美岛。哦，那边就七美岛。南方四岛国家公园位于澎湖的南方海域，而东极岛是其中最大岛屿，面积1.54平方公里，距离台南望安乡将军渔港直线距离44公里，搭船只要1个小时。别看东极岛小归小，昔日作为台澎之间的海域贸易转运站，可是有小上海之称。加上它的自然奇景，让游客趋之若鹜。已经到我们要下水的定点了啦，所以教练。薰衣草森林是只有这个区域有，是不是？还是它其他区域有？它比较大片的区域是在这里，然后包括像东屿坪，然后像将军那些岛屿都有其他住的。南方四岛海域营养盐丰富，滋养许多海洋生物，让东极岛珊瑚覆盖率相当高。其中紫色鹿角珊瑚群美得仿佛海中薰衣草森林。每年的4月中到9月间，紫色珊瑚群约在水面下2到4公尺之处，浮潜时清晰可见。就算不会游泳，在教练的陪伴下，也能欣赏这处秘密美景。消耗完体力，接着要上岸打牙祭。没有想到来东极还可以吃这么粗糙，超级丰富丰盛的哎！这就算是东极这边特有的无菜单料理。比方说，你像看这个，在澎湖水域海域这个区域这种小馆，对，就是非常有名。应该就皮蛋跟豆腐，那它上面这包什么？螺肉啦。螺肉，试试看。好香哦！冰花真的就是澎湖特有的东西了。对啊，在台湾比较吃不太到冰花，而且你冰花一定要沾这个。那种美乃滋。对，你要沾酱。
澎湖海味怎能不尝一尝？除了不容易吃到的冰花，现捞渔获立刻烹煮，光看就让人口水直流。保有质朴民风的东极岛，目前没有超商或者是饮食店。由于在地人手不足以及食材保存不易，因此入住民宿或参加包套行程，业者都会帮忙准备餐点。高啊，这家。东极的房子在澎湖南海群岛里面算是最好的，因为七美万安当年的时候没有这里的发达，这里是有名的。因为我听说以前这边有一个叫小上海，这里是小上海。当初人最多时候3000多个人，我们小时候有80几艘的渔船从台南安平进出。从水下到水上，东极的文化生态让人惊奇，尤其这里还有特殊的历官文化。但是为什么这更伫遮？啊，伊这做伙人吼，啊，拢爱准备一副这款，啊，放咱厝的，啊，万一吼，啊，安怎的时阵，较有法度通好啊，加用起。啊，这内底敢有？应该无，拢无空的吗？空的啦，空的，这个是。早年因为离岛交通不方便，几乎家家户户都有立棺，以防家中有人猝逝，甚至离岛间通婚也以棺材为嫁妆。不过随着时间洪流，人口外迁，许多被遗忘的棺材就这样留在了老宅当中。这个是以前的长山过台湾必经的岛屿，但是来到这里生态之旅的人现在越来越多。哦，生态之旅，我刚一路走过来，要看到很多羊啊，对啊，一些小动物。位于台澎海盗重要据点的东极岛，日治时期分别在岛上南北端兴建营舍，还有灯塔，加强防御工事。从这里俯瞰美景，堪称一绝。无论是岛上徒步打卡拍美照，或者是深入海底探索，美丽的东极岛处处是惊喜，等着每一位到访的旅人来挖掘。八大新闻综合报道。锁定八大民生新闻，记得按小铃铛哦。